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瑞爷，今天要来玩的是先锋秘术蛇女，然后这个是白金场，是上一季有一个钻石。好，那我们蛇女要养的条件呢，就是要一个蓝 buff， 跟一个火炮会比较好。如果没有火炮会怎么样呢？你们等一下看下去就知道了。不过应该有很多人已经玩过这一套了。然后你这一套先锋秘术蛇女，你也可以跟护盾蛇女互转，就是你前期护盾的来得多就玩护盾，那蛇女来得多就玩这个。然后我这边很幸运的，一开始就掉了一个黑书，然后我抢了一个水滴，因为没有蓝 buff 的蛇女就是小废物，所以我们这边一定要抢一个水滴。那我们抢到水滴之后，就有条件玩这个蛇女了。那先锋就是看到基本上全拿，雷欧娜、波比那些就拿起来，然后后面来更强的先锋就用更强的先锋代替。然后秘术也是看到就抓，前面有巴德最好，你还可以把蓝 buff 给巴德，让他帮你等级升快一点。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会发生什么事吧。啊，这一场是我的直播的剪辑，但我后置录音。那你如果想要看我的直播的话，记得到退取订阅追随我一下。那这边看一下，我这边双先锋先拿起来了。那这边掉了一个柔一，那差雅卖掉拿柔一，这样还有比较机会。然后坦克一样先拿，所以我拿了一罗一。那这边下面有什么角色呢？什么角色可以拿格雷夫跟达瑞斯打钱？虽然我这边没有拿到巴德，因为也不会出现巴德，几率是0%。那我这边有一个海盗可以先打点钱，等一下还有机会打点钱。打钱也是前期还不错的，毕竟我这边阵容除了双先锋之外，没有任何的好用的角色。是下面有双法啦，但我觉得还好。我们这边掉了一个水滴，超棒的，那非常完美。这边还来一个纳蒂鲁兹，好，鲁兹。那这边还有一个波比，那这边应该是卖掉要拿雷欧娜，或者想一下怎么升级。但这边要升级太亏了，我就要卖瑞斯什么的。我这边的装备给瑞斯超好，鬼书加星火，这完美神装。那这个大剑先给葛雷夫，我怕之后波比卖不掉。所以大剑会给葛雷夫，那这水滴开局再合，可是我不知道现在开局再合的 bug 还在不在，就会不会再多加一次，看一下，看会不会多跳一格，好像不会了，我不确定，因为我这边放的非常晚才放，非常猥琐，因为我想让达瑞斯给下去那瞬间开舵，然后刚好可以抓到那个杀人的时机，哇，这边瑞斯又来一张，波比身心完美，这样子我就剩硬伤人口，多上一个先锋，这样前排比较硬。可能可以撑比较久，然后我们用葛雷夫保护一下达瑞斯，我们达瑞斯站在第二排，不要让他吃第一线伤害。可惜他没有剁死人，那这个瑞斯可以剁死这个凯特琳，好，再剁死这个逆命，掉一块，爽，掉一块就是爽。那我们这边再继续看下去，好，我们这边下面的牌看起来都非常糟糕，可以拿瑞空啊，如果你想要转护盾蜜的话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因为这样子就没有10块钱了。我现在要拿到10块钱是蛮有机会的事，只要打赢一场啊，或是掉装掉钱，只要我的瑞斯叔叔剁出来浅钱就可以啊，差一滴没剁死，可惜啊，没有办法连剁，连剁才比较有机会打到钱，拜托啊，给点钱啊，我现在的卡都卖了哦，给钱了给钱了 ，OK， 这边还掉2块，舒服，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，小废牌记得抓起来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杰西，有个水滴，有个金铲，有金铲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考虑玩一下那个护盾，但我这边比较想拿是这个魔斗凯撒，因为这个魔斗凯撒可以有先锋，可以先拿起来用一下，然后有反曲弓，因为我想要火炮，可惜没办法，那我只好拿这个瑞斯硬核先合起来，将瑞斯二星我中期打工就会比较强，不然我比较想要那魔斗凯撒，因为我知道没有火炮的时候你可能会蛮弱的，那时候没问题。那这边阿里来了也没有屁用，我们也不会上阿里，我们这边就直接升等级上三先锋，为什么要提这个阿里耶？我就随便乱讲一下。好，那这个虫洞是绝对不能合的，没有火炮的蛇女就有点像凯尔没有火炮一样，有点废，那个档次就是差蛮多的。那这个大剑可能可以合个复活甲之类的，因为杰西需要嘛，我们那个图表上面写杰西需要一个复活甲，我这一场就尽量照上面需要的玩。好，那不过腰带我们可以先给一个坦克，因为坦克太多了，我们就会卖掉，而且腰带给坦克应该效益是最高的。哇，被狙死了，我的瑞斯竟然被狙死啊，他为什么不狙我的纳蒂鲁蛋，要狙我的好瑞斯啊，好难过，不然我这边可能有机会赢的，我的瑞斯只要不会被狙死的话，哇难受，波比还被狙死，那我拿一个阿里没有意义，拿爽的，因为我这边不可能换角，我这边一定是用海盗打到底了，因为海盗可以赚很多钱，先把钱积累起来之后再一个屌升级。好，我刚刚痛并思痛，一定是因为人物站太近，没有办法帮瑞斯打挡狙击，而且瑞斯不该在左边，瑞斯在右边可能刚刚就不会发生那种惨案了，一定是这样的，所以我就把瑞斯换过来了。我来看这场的造化，
哇，这场的对面质量蛮低的，血都蛮少的，所以我应该蛮容易连堕的，堕一个，堕，哎，堕不死，哎，刚好瑞空飞出去产生了护盾，那这个赵信堕得死吗？哎，又差一点，哈，冲两个魔棒的装备还长这样，不过还堕出了三块钱，不错不错，给你拍拍手。好，那我这边这个辛朵拉等一下一定要卖，然后角色随便摆，这个野怪应该随便打都赢，没有什么问题，随便摆。那我等一下要把辛朵拉卖掉，所以要把它移出来一点，记得提醒自己，辛朵拉要卖，辛朵拉要卖，我常常忘记。好，那我们这边继续看下去，瑞斯哇，没剁死，两个魔棒的瑞斯怎么这么嫩？那我这边看见腰带啊，腰带绝对不能和好战者，其实可以啦，有赎罪神石也可以，手套可以和伏击之爪，哇，这些装备挺难搞的，因为我想要试试看，跟那个推荐阵容的上面那个一样的装备，所以这边其实我还不太想和。那我这边还是要硬上等级，因为多了一个杰西可以上四先锋，战力会大大提升，而且杰西还可以多打钱。我这边原本有点想和希克号角，但我想说不要好了，再等一下，忍一手，我们再看看等一下装备选什么。不然伏击之爪好像也不错，等等后面一点。如果这边真的要输了，我可能会和赎罪神使啊。就看起来如果雷欧娜要倒了，然后其他人也快不行了，可能和一个赎罪神使是可以的，或者是给别人上一个赎罪神使。那这边对面挺弱的，直接就爆了，哇！我的瑞斯过不去，没办法剁钱了，不要啊，快点把那两个坦克狙死啊，凯特琳狙快一点啊，耶，走进去了，还是剁不到，还要排队进去打凯特琳，搞什么，真是的。好，这边有一个杰西跟卡玛，反正看到先锋秘术都要记得抓起来，你没抓到就会难过想哭。好，那我这边继续看下去，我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增加我的战力了，就只能这样子放着。那等一下如果有掉钱，要掉很多钱，要把全部人都打到掉钱，我才有办法卖角色赚钱，不然没办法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考虑卖钱的问题了。那这边看会不会输，如果快输了就要上装备，但没有，而且这瑞斯一个剁，欸，他剁了三块出来，好可惜哦，差一点点啊，差一点点就可以再差两只，嗯，就可以全部有钱了。好，杰西来了，蛇女来了，我们的 Carry 位来了，卡玛也回来了，大家都归位了，这场白嫖的蛮好的。那我们想一下要怎么换会比较强，要不要换呢？其实我后来想一想，觉得这应该瑞斯不应该换，这瑞斯太强了，而且还可以继续打钱。不过我想要试试看蛇女，所以就毅然决然的换了，但其实不要换是比较好的。那这个水滴先不要给，这些装备都先不用给了，我们再看看等一下能不能拿到反曲弓，希望可以拿到一个反曲弓。我想要看火炮的蛇女，没有火炮蛇女感觉就很弱，因为他会一直走到人家脸上，他攻击距离只有两格，其实蛮弱的，但这边没有反曲弓，挺惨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什么可以拿。蓝 buff 已经有了，所以不需要。水滴应该是和赎罪神石了。那我看一下啊，他说需要龙牙，那我们拿一个魔抗好了。我们拿一个魔抗，如果真的都没有的，还可以合个龙牙啦，就龙牙啦，不然就合个吹风了。啊，忘记这个有一个大剑，我忘记格雷夫身上有个大剑啊，可惜了。不过刚刚好像也没有布甲。所以就还好，也没差。那我这边就在硬升等级啊，我就是一个爱升等级的人，因为这边升等级就可以上双秘术，感觉战力又更强。这样我的杰西应该坦到不行，又硬又坦，这不是同样的意思吗？魔抗又高，物防又高，双防都很高。哇，这个六乌雷文应该是有看我影片的朋友吧？六乌雷文你好，哇，这六乌雷文把我的杰西秀爆嘞！还好还好，没事没事，我杰西还活着。果然是又硬又坦啊！下面有个提摩，好想拿，看到提摩就想要。而且我会输，应该是装备都没上的关系。但我不想单上反曲弓给蛇女，超没烂，超没烂，超没意义。因为你如果没有办法合成火炮之后，他那反曲弓的效益就变得超级低，不知道可以干嘛，所以不太想给。那我们再乱换位置，不要让人家抓到我的蛇女在哪里，我怕蛇女被捉走。那个星火应该是要配蛇女的，我这场一直没有让我后面啊。蛇女一直没有跟杰西站在一起，有点失误。好，这不重点。这边有一个星转逆命啊，怎么那么多星转逆命？好，卡玛帮这个蛇女套个盾，感觉效果还不错。然后纳迪鲁丹敲，纳迪鲁丹没敲到，哇靠，一个被刮爆，他应该是逆命暴击了吧？哇，太夸张了吧？这样也行，直接把我秒杀，我的连胜又被断掉了，难受。好，那这边随便打个这个刺客，虚空刺客。超级野怪，我们看一下要掉什么。希望他可以掉一个复活甲、布甲，然后反曲弓，反曲弓最重要。
哎，就是不假，还可以。反曲弓，反曲弓，反曲弓，哇靠，又没有反曲弓，还掉一个大件，满坑满谷的大件。那复活甲可以先合，哎哎，还有一颗球，还有一点机会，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不是反曲弓？靠腰魔抗，好了，魔抗也可以。这样杰西神装出来了，我们就来看这个杰西到底强不强。但杰西也要追三星，但这场我好像也没追到杰西三星，有点可惜。如果杰西三星的真的跟以前一样强，还蛮扯的，又硬又痛。那我们这边装备想一下怎么合，是水滴应该是可以合掉了，因为反曲弓我等一下一定要拿反曲弓嘛，没拿到的话我可能再合一个复活甲吧，或是拿手套合靠赛，所以水滴跟腰带应该是可以直接合。其实好，那我们先不管，反正这场要赢了，我们就继续看。好，又打一块钱出来，这边只要再找到一只秘术蛇女，再找到一只秘术我可能就会升等级。好，这边不会了，我开始找牌就不会了。好，我找到蛇女了，七等跟八等找到蛇女的机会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一套应该随便找一下，我提升一个质量，让我质量不要太差，之后我就会慢慢的升到八级，然后八级再开始找。青龙刀，青龙刀其实没什么用，这套阵容怎么办啊？好难哦，这蛇女你看每次都走出去，然后很憨很憨，然后慢慢吐慢慢吐慢慢吐，他吐很久，他吐到之后就会等很久，对面就会死了，所以他才需要一个很坦的阵容。哇，这边钱直接达到多到我不用卖那个达瑞斯，蛮爽的。好，又来一只卡玛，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卡玛很爱我，一直来。好，悟空来了，可以换掉这个雷欧娜了，或者换波比都可以。但雷欧娜换了可以拿出腰带，只是这些装备都蛮尴尬的，我很难合。但我这边不太正确的玩的不太正确，应该要存钱上等级，因为我这边想要上四秘术，但是其实我还少一只，我自己没有发现啊，我还少一只。那我合了个吹风，吹风或是赎罪神石都可以。啊，我当初会想要合吹风，是觉得魔抗是多的，腰带也是多的了，而且赎罪神石还有机会合，因为我还有一个腰带跟水滴。我觉得好战者在不是盾护大师的阵容里面就是没那么厉害，所以只有盾护大师才有资格合好战者，我个人是这样觉得啊。你们有不同的见解可以跟我说。那我这边的装备，我还有一个复活甲可以合，然后一个手套可以合靠赛，腰带跟水滴应该是就要合那个，没有反曲弓，糟糕，又没反曲弓，这场真难受。那我想想要拿啥。腰带跟水滴合好战者吗？只能再合一个吹风了，看来就只能再合一个吹风了，合一个吹风吧。因为赎罪神石我觉得在这个阵容其实也还不错啦，因为他们够坦，其实血是效益是蛮高的，性价比是蛮高的。但我觉得吹风也很强，而且吹风我有纳地鲁兹可以放在下面，到时候可以取出来。然后这乌尔加特我就不知道 要不要了，因为我现在已经不是玩护盾了，如果是玩护盾流的话，那乌尔加特就很舒服。那现在装备就很尴尬了，大剑、水滴，然后手套，要合无尽吗？还是要合这一只拳呢？先不管它，等下再说吧。因为我这边角色也没有什么可以适合这些装备的人，没有人很吃暴击啊。大家这边是打持久战的，所以我的手套尽量是跟防装合会比较好，比如说激进法衣啊，或者是手套加魔抗啊这种的会比较好。然后我这边抓到一只卡玛，好，我在想要什么，要不要直接升级，但已经要进鸡哥了，其实这边升级会浪费一点钱，所以我们就想一下就不要升级了，这边升级效果不太好。那水滴我就直接给卡玛和青龙刀了，因为我觉得那是多的了，我一定要拿火炮给蛇女，我不管怎么样就是要等。哇，他的维克特直接把我变不见欸，我的杰西穿龙牙也打不赢欸，不过还好还好没有输太多，一定是因为还没四秘术，等一下他就宅戏啊，我四秘术超硬，看你怎么打，你就这样子再嚣张一点没关系啊。好，所以我就把青龙刀给合了，因为我不可能合无尽嘛，无尽在这个阵容就是更没用，青龙刀给卡玛还可以让他多开几次，而且卡玛是最接近三星的女人啊，她是女人，三星的女人啊，掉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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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是钱，哇，没有反曲弓，没有反曲弓，真的糗了。好，索拉卡又来了，那这边就直接升级开始找牌了。哇，伊瑞利亚是怎样？你想干嘛，伊瑞利亚？啊，悟空来两只，直接合起来。这边没有牌，再找一下。哎，摩托凯撒可以换暗星出来了 ，nice。再找一下，有两只纳尔，哎，有杰西也没拿，漏一只杰西。原来我把托。我没找杰西，我这边在找秘术啊，想上四秘，但没有出现巴德跟露露，有点衰，有点难受。那我这个装备就直接给悟空了，因为我一定要火炮，不能合火炮，我就不给蛇女了。这就是我为什么一开始不给他反曲弓的原因，因为我不可能给他一个那个啊，哇靠，他六物雷文，哇，差没六物雷文打败打爆，打拜拜打爆包啊，攻他小，
总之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在这边继续找秘术，秘术才是我们最重要的东西。刚刚的你们就假装没听到就好了。摩托凯撒没拿，哇，你又没拿摩托凯撒啊，还好秘术这个没漏就好。原来啊，我是漏牌王啊，摩托凯撒也不拿，还抓一只射雷西，九等可以补一只射雷西，这套阵容九等就是补射雷西，然后你后面就放垃圾车啊、机器人啊、悟空啊，什么都可以。好，我这边卡马进来，快追到三星嘞。然后我的蛇女，我发现真的没，你看哦，没有火炮的蛇女，她竟然走到人家家里面去，那不就在送头吗？挺难受的，哇，还被翻了一下，不过还是赢了，挺奇怪的。不过全部都残血，有点危险，已经快要赢不了人啦。而且尤其是法师，我刚才没有开四秘术，真的有点软。现在有四秘术了，他们应该拿我没辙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站位，有提摩君哎，有奇勒斯哎，酷哦，六五雷文，奇勒斯二星了，哇，这个提摩真烦，这个先锋狙真的蛮猛的，哇，这个海盗，六法海盗，我们来看看是不是要打六法海盗了。六法海盗的话，我们遇到爽歪歪，因为我们两个吹风，哇，果然遇到六法海盗，你看，刚普朗克被吹起来，整对面废物吧。应该吧，而且我有那个哎、欸、四秘术哎、欸，我应该超硬的吧？哇，好像没有哎、欸，这钢普朗克怎么感觉快要炸爆了？我只赢了一只杰西哎、欸，他才一星钢普，我都快哭了。哇，他八等哎、欸，他血比我还多哎、欸，原来他是现在爬在最顶尖的男人。哎、欸，有火炮有火炮，别抢别抢，你们都别抢。哎、欸，这猪是不是故意的、啊？他是不是想死要死了，然后随便拿一把火炮不让我玩？就是不想让我爽哎、欸，太过分了吧？这只猪贝贝猪是吧？我这边只能随便拿一个东西了。我拿反曲弓是为了要给卡玛，让他可以快速回魔，因为青龙刀的分裂出去了也算一个。那反正卡玛一开始就秒放了，所以他在后面打就会回很快。那这个要吹纳尔，然后这一家的话要吹纳尔还是纳尔，就同一家。那其他的雷文吹不起来，那波比一定要吹到。哦，这个三星吉英克斯是怎样？哦，三星吉英克斯不行，我一定要防一下。我还是要吹一下三星吉英克斯啊，没有遇到那一家。哇，这样子应该吹到波比，然后揍这个雷文。我现在有四秘术了，不知道撑不撑得住。哇，雷文一个把我变不见了，不过还行，好像还没死，还有一点机会，因为我四秘术还蛮硬的。哇，这杰西撑不住了，吹，哎呀，被这奇勒斯尿爆了。哇，他们好痛啊，这个打不过，而且他阿里还是可以打真章，蛮讨厌的。而且他还没补真娜、欸，不知道他补了真娜之后会不会赢。补真娜之后，那星光少女组打我就真伤。有点讨厌，哎，那个三星吉英克斯是不是下去了？不知道他是不是遇到我，然后被吹起来，然后就下去了。总之，那三星吉英克斯不见了。那我再一直看对位，然后去吹人。然后我想要吹这只悟空，因为这只悟空跟那只提摩都被我吹起来了，完美。就是遇到这家了，我就是想吹这家，没有马后炮，绝对没有，绝对是想要吹这家，不然不可能对到提摩就对到悟空的。我把他最关键的角色都吹起来了。哎，不是吧？我把他关键角色全部吹起来了，我还要输啊？啊、还好卡玛很给力，哇，没有把他打死，有点可惜。他进如果三星就麻烦了。好，我这边摩托凯撒一个升星了，虽然我刚才忘记拿，但他一次来两只，嘿，不知道这场有没有蛇女三星的机会。蛇女三星我记得我都没有完成过。好，水银啊，有一个有水银蛮讨厌的，水银对我来说不太有利，因为我有悟空再加摩托凯撒还有露露，就是有三个控场技，而且我有两个吹风，就是他拿到水银我都蛮头痛的。好，这边掉了只掉了四块钱，掉了一个红 buff， 最没用的红 buff， 哦，是卡玛，怎么老是都卡玛在三星啊？亮晶晶的卡玛，三只飞丝，啊，悟空拿了也没用，我的射雷机已经被我卖掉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应该升不到九级，但现在殊不知好像有九级的机会，但我想要在八等找到蛇女三星啦，所以如果你要留射雷机，基本上我是用不到它的。好，我换了一个位置，看可以吹到东西。没吹到，我吹错了，这边吹错了。我想要吹那个纳尔，因为我知道应该会遇到这家，因为太久没打到这家了，老是在打别家。这家应该是我要遇到的唯一真人。不过吹错好像没关系，还赢了，还行还行，有赢就好啊，小小失误，不要在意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看下去，开始找牌，开始找蛇女，看看一下有没有漏牌。好，应该是没漏，三块的卡起来，蛇女比较容易出现。杰西。现在才开始才想到杰西啊，杰西看你都有一只没拿啦，那这边还是没有射雷西西，不行，没有角色，哎，找不到蛇女，又是摩托凯撒，摩托凯撒其实好像也可以追一下啦，你钱够多的话，什么马都可以追，对不对？
好，吹起了一个波比，又吹了波比。哎，他这场的雷文好像要死咯，我怎么觉得这雷文感觉要死咯？这雷文不要再打盾啊！这雷文，哇，搞啥啊？这雷文是怎样？哇，这雷文怎么又有盾？这雷文怎么又有盾？不要啊！哇，这雷文怎么这一个跳盾那么多？这是怎样？这 bug 吧？为啥？他盾咋这么多？太夸张了吧！完全打不死哎、欸，啥情况？这是出 bug 了吗？好吧，管他的，反正我找到三星蛇女，他们就死定了。巴德哎、欸，不过我已经不需要哎、欸，瑟雷西哎、欸，不会吧？瑟雷西该不会要二星了吧？瑟雷西二星的话，我可能会升九级了、欸，因为我的蛇女还差三只，实在差太多了。不来、欸，怎么按都按不到哎、欸？可恶，剩35块了。好，我这边一样，随便摆个吹风位置啊，刚好又吹到刚普朗克跟这个杰西啊，他这家真的衰啊，他遇到我两个吹风，他很难防啊。除非他一直看着我的位置，然后把后面的角色拉到前面来送一个锤，不然超难的。好，那我这边哎、欸、有火炮了，终于大家你们终于可以看到有火炮会长怎么样子了，恭喜你们，火炮要来喽，火炮蛇女啊，这是杰西耶啊，不过算了啦，杰西也不肯担心，差太多只了，而且还有一个人在玩海盗，他应该也要杰西。卡玛，我刚才画那个卡玛就是因为。有人有卡玛，我的卡玛都三星了，我的蛇女为什么一直都不来啊？蛇女你人呢？好，反正总之先给他一个火炮，我们来看看他这样子不会乱走会不会强一点。哇，他一直乱走其实让我蛮头疼的。那站位差不多就是这样站，然后杰西站在蛇女会射到那个人的位置就好。我要吹那个纳尔啊，可是因为我为了要吹这个纳尔，所以我把杰西换掉了，我换错啦，我的杰西应该放在最右边了。不过算了啦，就这样吹到纳尔应该比较有意义。哇，我的蛇女喷了一个纳尔，然后被晕了，不过应该没差，这边应该是蛮稳的。他这队好像打不赢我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别队。好，这个他竟然赢了太空人，那我这边就要进野怪了，不过我还是想要刷到蛇女，再刷一波吧。我看一下别人都没有蛇女啊，根本没人玩蛇女啊，到底去哪里啦？哇，连艾克都来了，不要闹啊艾克，我的天，我的天，摩托凯撒，哎，按到40块不行了，因为等一下进野怪了，你再按下去就会亏钱了，这边就差不多了。那我看一下啊，他这次钢普朗克有躲掉，哎、欸，很强哎、欸，还有一个神之站位二星钢普，哇，他的艾克，哎，我的卡玛一个神给盾，哇，我的卡玛又给盾，哇，哎、欸，还是不行了吗？还是要死了吗？杰西，哎呀，可惜，哇，钢普朗克没吹到就会长这样啊，果然输了。他的二星钢普如果晚一点启动，我就会赢啊！可惜。哎、欸，变得我要跟那家海盗打哎、欸，那我还好，我有两个吹风，我有两个吹风就蛮有机会的，因为我可以吹到他两个 carry 位，他那个队伍蛮怕死的，蛮怕死人的。又是红 buff， 怎么那么多红 buff？ 怎么又给我红 buff？ 不要再给我红 buff 啦！哎、欸，有钱，你看，刚才剩40块进来，这边就会有50块，所以应该还行，还可以。哇，58块、欸，这边到底要升级还找牌？我好想找牌哦。观众是叫我升级的样子，我记得，但我这边就是要找牌，我想要看三星的卡玛亮晶晶，可以给我卡玛吗？为什么没有卡玛？瑟雷西，我说崩溃，只好升级了，因为瑟雷西二星了。我刚有说瑟雷西二星我就会升级，然后随便乱换一个位置，我来不及，应该要专心再看一下他的站位，看他站位才有办法吹到他的钢普朗克。哇，钢普朗克移过来了，我还被开枪，哎。他开枪没有炸死我的蛇女、欸，哟，我的蛇女还活着，哎呦，开一枪，狙车。不过我的右上角不知道是怎么打赢的，可能我的杰西走到人家家里面去把人家揍爆了。还行，这次没吹到钢普还能赢，蛮舒服的。哇，没东西了，看来是没机会了，因为把钱花光了。这个蛇女又要卡这样子，哎，难受。那我把吹风取出来吧，我也找不到纳迪鲁蛋，他还多了一个乌尔加特。那最后再上这个吹风，看可不可以吹到一个强一点的。这钢普朗克在这里，我们再换过来躲他一下钢普朗克。啊，如果真的吹不到钢普朗克，就吹别的，那就吹奇勒斯，或者是靠奇勒斯有水银，原来这边奇勒斯有水银啊。那我应该把露露换过去一个吹他的那个维克特的，吹错了、啊。不过为什么我不知道为什么还是赢了？可能是因为我这套阵容刚好克他吧，有龙牙又有秘术，然后蛇女有火炮之后就再也不会被打到了，真是的。不小心就赢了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